正负，然后断电器2个断电器，然后开关3个，然后4个继电器，然后4个继电器之中，其中一个是备用的。那这些要怎么接？就是我们这上面的图，像 CB 这边，然后开关 S1、S2、S3，这边开关 S1、S2、S3。然后继电器的话 ，K1、K2、K3 这边都有写 ，K1、K2、K3，都有写。然后灯是 L1、L2、L1、L2，是这样子。然后一般接线的话，我们正线的话，一般都是用红色，然后地线的话，一般都是用黑色。可以几条？总共21条。那这个我们这边是有多做了，怕说水正长哈，比如说某些地方要多接，我们有多做。接线的话就是从电源开始嘛，电源开始，然后到 CB 嘛，然后我们这样子从一排一排这样往下接就比较好接，然后 CB 到 K1 的接点。对 ，K1 这边有写 K1 嘛，K1 对 ，K1 的哪个接点？我们这个有红色的，你看接线器有2组嘛，这一组有红色的就是他们点，就这个中间就是这个点，他们点，对，然后接这个 open， 它这个是应该是 connected 啊，可是你知道吗？哈，因为我是觉得，因为它non-connected 应该是，可是有些人是讲 normal open，normal close 就讲 normal close，然后也是讲 normal open， 对啊，可是怎么讲？因为这个这里要是 normal NC 就错了嘛，要是 close 就错了。所以他来画，你知道吗？哈，对，然后之后接到 L1， L1 接地，接地我们一般都是用黑色的啦，对，然后这边分析出来，监管然后到是有监管部，到 S3 的他们点对不对？然后 up 的位置到 L2， 然后 L2 搭地，L2 搭地，好，这样子上面一排就好了。然后之后也是 CB 出来嘛，到 S1， 然后 S1 到 K2 的 normal close， 然后在 normal close 出来之后到 K1 的正，然后不搭地，好，这条好了，这条好了，然后到第3条。也是从 CB 出来，可是我们这样子接，可能所有的电流也会集中在这边，所以我们从 S1 这样拉出来，比较让它分离，比较不会说所有东西都分离出来。所以我们接 S1 这个是一模一样的嘛，跟接 CB 一样，接过来 K2 的电源，然后 K2 的继电器的地线，接下来到 S2， 到 S2 这边，然后 S2 他们点接地。然后这半边好了，然后另外半边，这个到 K3，这是 K3。哪里到 K3？这边这样子过来，这样子接过来，这边是 K3，这个继电器是 K3，这是一组吧？到这边 K3。从哪里接 K3？从这边啊，这个 K2 的地线。K2 的地线，这 K2 是地线嘛？这是火线，这是地线嘛？K2 地线，接到 K3 这边，这继电器是整组的，这是一组的，这是一组的，然后插地，然后这样就上面这条就好了。然后剩下底下这一条，打底，对，然后
K3的，这个吧，你讲的是这个打底吧？对，打底对。然后最后一条从 K2 的这边接出来，就不要让它叠得太高。K2 这边，然后下来到 K3 继电器嘛，这个，然后这条线接到电源，然后接线搭地，然后剩下这条往上走嘛。我们这是这开门点在这边啦，底下这个是开门点在这边，因为为了节省空间，我们设倒三角形啦，这样子设计。对。这一个，然后一直上来到档的位置嘛，到档的位置。然后接完线之后，然后插电，然后按照程序来讲的话，我们看第一个程序是按嘛，对不对？按头嘛，对不对？把电源打开，灯会亮的话，我们打勾啊。就好先根据它接的线，然后去把这个灯号显示状况填在这边。填入来。对。然后第二个就是档嘛 ，S 灯档，剩下一个灯，所以说 L1 嘛，所以 L1 打勾 ，L2 不亮，所以打叉。然后第三个程序就是 S2 off，还是一样 L1 亮，然后 L2 不亮，这样打叉。然后第四个程序S1 off， 然后两个灯都熄掉，两个灯按打叉。然后之后第五个程序 S1 on， 然后 S3 up， 两个灯亮打勾。这个程序写完之后，就考过了。过了，好，过了。然后我们这一边跟这边是什么？我们这边这边灯这边有这个灯亮的话，表示说这有基质量作用，有作用。对。这个表跟这个表。这个表是一个程序，然后我们在做这个程序的时候，就把它关掉之后，然后再重新从第一个程序开始，然后off，没有灯亮嘛，对不对？两个灯都不亮嘛，然后这个档灯也不亮，对不对？然后 S1 off， 对，两个都不亮，然后on， 然后这个 up 灯也不亮，就把这些程序做完，然后这个就这样，然后之后就把电源关掉，把电源拔掉，然后把这些所有线都归定位，这样。这个有没有讲话的？这个要问老师，讲话要讲话，要不要讲接线的？